天不依云，大雨将至，雨神手捧加个出现在场馆外，以一次非传统的形式前来参赛。在这之前，FaZe一度因无法凑齐受邀阵容中的3人而无法参赛，最终临时从千里之外请回雨神。遗憾的是，这场及时雨并未能为队伍带来胜利，以0-2的比分败给SandMax。叠加昨日的弃赛，掉入0-2组边命悬一线，这显然不是FaZe在本届赛事前所预期的局面。但考虑到参赛中途的种种波折，以及总监回归后的新阵容大概率近期从未与雨神进行过合练，这样的结果其实也在情理之中。而对于不少FaZe粉丝来说，本届赛事的成绩或许早已不再那么重要，这像是旧时光的惊鸿一瞥，能够看到他们再次携手，哪怕只是短短一个赛事也已足够。Face up forever, guys. 昨晚的另一场焦点之战，猎鹰2-0拿下哪位？比赛中，Moniz 持续着上一场的火热状态，砍下华丽数据的同时，多次配合队友拿下残局。而他出色的赛场解读能力，更是让 Nico 在赛后赞不绝口。Yeah, he did. He's super, like, him being in these situations like 2v2, 3v2, 2v1, he's just, I think, one of the best players to watch in these rounds. And his awareness of everything is on just next level. So you just have to listen to him and you're good. 另一方面，蒙古的状态正在急剧下滑。继前天败给世界排名第34的远东队之后，他们又在昨日接连不敌排名32的 IC。尽管本届赛事中爆冷频发已如家常便饭，但蒙古的连续失利还是令人难以置信。毕竟在开赛前，他们曾高居榜首。而如今，随着接连败北，他们已从王者宝座上跌落，黑豹则成为了当前世界排名第1的队伍。此外，超级黑马们的故事在昨晚没能继续上演。前日击败蜜蜂的 GM 被老鼠2-0横扫，而坐拥里约 Major 冠军诺伯特在第1赛段全胜晋级，且在前日掀翻蒙古的远东队，则在绿龙面前吃下本届赛事首败。昨日共有8场比赛落下帷幕，今日晚间谁会最先拔得淘汰赛名额，将见分晓。